宜安县苏澳镇南安国中紧邻情人湾景点，假日游客众多，更曾经是偶像剧的拍摄景点。不过民众发现整个操场跟跑道杂草丛生，也不禁纳闷，这难道是废校了吗？不过校方澄清，他们都有定期割草，可能是受到台风影响，野草长得更快。跑道竟然都长满了杂草。走进校园，跑道上布满杂草，而一旁操场绿油油一片，草都长到小腿高，荒废景象让民众不禁质疑：难道是废校了吗？这里是宜兰县苏澳镇南安国中，紧邻内皮情人湾景点，假日游客络绎不绝，还曾是偶像剧拍摄景点。南安国中为了便民，开放校园停车空间。不过近期民众发现校园杂草丛生，更有学生家长看过蛇出没在校园，不免担忧学生上课安全。到现在就是走廊这路，哇，真的快！除草的频率一定会增加，维持环境的安全跟整洁。据了解，南安国中目前剩下三个班级，虽然教室门下有用胶带防止蛇虫钻入，但这些高高的杂草还是让家长担心会藏匿蛇虫。校方回应，八月曾除草完成，无奈可能因为台风带来充沛雨水，导致草长得太快，学校已经派人除草，做好环境维护工作。记者张凯婷宜兰采访报道。